白山水带来的不仅是水，而是长白山岁月沉淀的纯净，更带着大自然的天赐祝福。长白山，白山水。各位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赛事直播，我是王瑞。那么今天呢，我们给大家带来一项非常有趣的特别赛事，也是第23届农心辛辣面杯的一个特别的棋战啊、嗯。那么今天和我们一起做客演播室的是丁烈老师，哎，瑞姐好，哎，丁烈老师好，大家好。那么这项比赛呢，也被称为叫中韩经典超级对决，嗯，听这个名字啊，应该就很不一般是吧、嗯？啊，那么。对，他也是邀请了中韩啊各三位棋手，韩国呢是曹勋权九段，李昌镐九段，对，然后和崔金，那么我们中方呢则是刘晓光九段，曹镐九段和于志云，对，我们看到这个组合啊，就已经知道了，他是一个元老和女子棋手的这样一个对抗，对，我们现在看到的也是今天的比赛画面，比赛应该是在今天中午。1点钟开始的吧，是吧？这是在中国棋院。对，那么这三位棋手三对三，他们就相当于下一个三循环啊，总共九盘，就是、下三轮。对啊，就互相之间都要交手。对，是的，我们现在看到是李昌镐九段，那么其实那因为都要交手嘛，所以也没有什么关系了，是吧？就是反正每一天不同的对手。对对对。今天呢，看到小鱼儿，今天小鱼儿和于志莹将会和李昌镐九段交手、嗯，那也是他们两个之间好像第一次交手。对对对，包括像崔金和、今天和刘晓光老师，对、和刘老也是第一次交手。那么相对于这个初次交手来说，我们一会儿要跟大家介绍这盘棋呢，昌镐九段。对，曹勋权九段，那他们的交手这个次数实在太多了，对，要多一些，对，而且这个应该说昌镐九段和曹李师徒吧，我看了一下统计，是昌九段就是对外国棋手最多的两位啊，应该是跟李昌镐是不是应该下的最多呀？对，李昌镐是第一多55盘，然后就是曹勋权，第二名就是对，就和曹老，是的，对，那么。怎么说起来，他们的这个对战的交手记录，对很多棋迷来说都是有很多的回忆啊，有很多的故事。对。那今天再次交手，我们看到曹勋权老师已经是今年是68岁了。但是感觉你看他的神经还非常专注。这曹勋权九段也是从这个韩国的政坛退下来之后，现在又是重返了棋界。好的，那我们先进入今天的棋局吧。首先跟大家介绍这盘，就是曹勋权九段对昌镐九段。好。曹勋权九段的黑棋。是的。那么这个比赛呢，也是采用的是农心杯的赛制，就是每方1小时，然后之后有60秒一次的读秒。对，小木。快讲。下得非常的积极啊。对，那个角都没先去站角，现在第10手站到了空角。对，黑棋下的比较的积极一些，加过来。昌镐九段选择了一个靠的下法，这个好像相对来说还挺少见的，因为普通我们好像一般来说好像都是尖出来是比较正常。是的，但大家可能觉得这样的话黑棋贴起来，黑的这配合确实好像感觉上还不错，黑的这配合一会儿就再压过来，感觉这个模样还是很大。对，这可能也是黑棋逼这个的一个预想图嘛，黑的逼这个。白棋靠好像是一种场合的下法吧。他可能第一感是小尖觉得不太满意，所以普通定式是小尖。是，所以就想变一变招是吧，这个下的还比较积极的。靠完了一般来说好像第一感应该是长嘛。因为长的话黑的应该也不用往这顶了，如果顶的话白棋长，这棋形摆的还不错，黑的大概会粘上，然后再靠。
这个棋形也是有的。嗯，这样的话白的形状也还不错。嗯，实际上长好久刀感觉这个布局下的比较新颖，感觉很有想法。压完往这里压，还是比较少见的一个局部的变化。是的，那么黑棋，对，黑棋是长的，嗯，曹有段也下的比较简明啊，长了之后把这个，嗯，打过来，这个很舒服。对，当然我觉得黑棋就算硬跳一个出头，黑的应该也没什么问题啊，就是跳一个也是一种选择，实战可能想争先手。是。如果跳的话，这一代白棋也怎么样，也不会来断吧？因为吃这个子可能，他想这长得长一下吧，不能被虎吧？嗯，长它可能小尖一点。小尖，嗯，这白棋断是有点断，有点贪小利了，太小了，吃的这个不是很满意哈。感觉白棋有点重复。算了，那如果不断的话，我搬。那感觉也有点压四路，嗯，我感觉白棋这走半天，黑棋两边都走好了，白棋有点损失地，可能也得加过来吧，加过来，黑的如果还打吃的话，白棋再出头，嗯，形成战斗，这样的话，可能是一个乱战的局面嘛，这样黑的等于说黑的先捞一票，嗯嗯，实战确实是比较简明的下法啊，实战曹勋选九段这个打吃，我觉得确实也很想打。很舒服，嗯，这个相当于这个棋形本来如果是看成一个单光跳棋，这地方挖了一下，这下挖一下这交换还是非常非常损的。对，这可能也是黑棋之所以想要打上来这个原因，嗯，是吧？也很清楚，这样争到一个先手，白的黑的脱先，白的应该只有扳了连扳了。嗯，对，这个只能是吃角，这样子形成一个转换啊，白棋。对。把角上两个子吃掉，那这样的话黑的获得了先手，感觉上我还是比较支持黑棋的。我感觉黑的主要配合也很好，黑棋这地方配合也很不错，这个间隔也是比较愉快的，嗯，然后接下来黑棋这个压也是眼见的好点，是吧？对，压就是现在这个定式，不是 AI 说很多时候它 AI 会建议这些飞出来的一个原因，其实就是跳的话黑棋容易借劲儿，嗯，一直压过来，白棋反而脱不开手了。这压一手总是要长的，嗯，对吧？那就继续压，再压有点难受。嗯，对，这个就主要黑的配合太好了，黑的配合还是很舒服。实战白黑棋也是这样子，连压两手。嗯，对，接下来接下来这手棋，白棋。怎么走？是在这代继续行棋呢，还是脱先？脱先肯定不行吧？这个搬下来还太大了，这个头不能接受，不能搬了。因为这地方配合也还不错，这搬下来这条边价值还是挺大的。嗯，就是可能白的肯定要走，就是长还是搬嘛？在长，在长肯定是最简明的下法是长。那在长的话，长的话主要是黑的可能还会继续压。嗯。这时候倒是可以搬起来。搬就对，就走了。嗯，就感觉白的还是不太舒服。主要黑棋这边配合太好了，黑棋再走两个，再拆一个，是因为拆一个，这个效率相当高。嗯嗯，感觉黑的这个布局的配置上来说，应该是挺成功的。是的，这样子白棋虽然也是有一些实地，但是嗯，好像。比较小是吧？这十目14目吧，嗯，大概这边大概十几目。对，还是黑棋感觉更有发展一些。嗯，最后这效率还是有点高。所以，黑棋这个连压两手之后，嗯，现在白棋是选择的搬起来。白棋选择搬起来。嗯，黑棋选择搬起来。但是搬的话，确实是啊，就像实战，它是有一个断点。对，搬的话。其实这棋以前定式上来说的话，黑的也就是跟着扳啊，这个白让白的连扳，这可能是白棋的一个预想图吧。嗯，因为这样的话，黑棋冲断，这个时候呢，就在这个配合的情况下，黑的现在拖不到这一下。以前我们有个古老的定式是拖这个，白的如果吃的话，黑的打完一场，
有这个图，这是一个算是定式的一种嘛。但现在好像拖不到这下吧，拖白的会不会打这个？这个头确实是很想争过来，打这把这提了也有可能。这样的形成转换，这样形成转换，或者说我白棋就算跟着吃，白棋的预想图可能就是这样，白的能争到先手，嗯，然后这打进去，只要打进去，这个活棋肯定没问题，处理好了的话，那黑棋这后势的威力其实也效率也没那么高了，嗯，这样慢慢下 是吧？对，如果能局部争到一个先手，确实也还不错，打进去还可以。就白的可能想黑的跟着搬的话，白的想方设法，白的要去争先手。嗯，这大概是白棋的一个参考啊，参考图。对，可能他长好久段的一个预想图吧，希望黑的跟着搬。这个地方黑棋发力了。对，黑棋冲了一下，马上断掉。嗯，这个断是和周边的配合配置有关吗？这个断。好像跟这个角，我记得好像是小木的时候，好像是黑的，是肯定是可以断的。就这边是三路的话，对，肯定是可以断的。肯定断，现在是高一点。星位的话，高一路，好像也可以。我就是断，我记得好像以前确实拿 AI 摆过研究过，但好像结论稍微有点忘了。这结论好像是，我觉得断是挺严厉的。嗯。从实战的进程来看啊，那不能打这个，对，从实战进程来看，好像白棋的定型是白棋不太有利的，可能只能打这个，打这个他黑棋长，太长啊、哦，嗯，这样斩头，这样如果黑的拐这个的话，嗯、白棋尖这个。这样反正看上去白的把脚活了，外面再战嘛。嗯嗯，打这个的话，这地方就脱不开手了。可以管。对，好像跟这地方的这个游走的话，跟这个脚上的气有关系。嗯。这黑棋爬，黑的一串爬，爬完之后。好像星位这个子还是发挥出作用了。接着爬。对。这样子就是白棋啊，什么时候？因为这个飞非常大，是吧？这个飞非常大，这个脱不开手。对，但这个主要被一飞，这局部就活不了了呀。就很难受。但是说什么时候脱手呢？我现在肯定不行，不行，长肯定不行。因为你什么时候尖，它都会搬起来，是不是？能多长一下，尽量多长一下嘛，因为。长肯定是便宜的，多长一下就多一口气，气会好很多、嗯、让他多爬一下，就这个也能长到，就是这个棋好像就是如果这地方不是黑棋的子，当然如果是白棋的子啊，这棋黑的应该不行，那就扳住了，如果没子儿，是不是也能扳住啊？没子的可能性小吧，这个空角，对，所以这个断成立与否还是要就是看配合的，嗯，空角的话，就是如果说光看局部的话，好像黑的是不太行吧，会被扳住啊。一段我长打了贴，这中间你也封不住我。那黑的这个扳住的话，这地方六口气好像和白棋杀，白的是可以跟黑棋杀一杀的。这当然，如果是白棋的角的话，那就白棋更好了，肯定能扳住嘛。但现在黑棋的角的是，现在这个问题就在于黑棋的角，白这些方扳不下来。现在我们看，现在白棋啊，它是长了这个，哎，不对，它是现在是看看啊，长对，就现在长的这个，现在白棋长这个，对。长这个呢，就是他不肯现在直接去做活。嗯，比如说你现在尖顶是能活了，但是尖顶活，比如但你尖顶我就搬了打，肯定绝仙啊，那就走掉。然后黑棋呢，在搬之前，他可以打到这一下，打到这一下再把这搬起来。就是白棋希望的是他长一个，如果你搬，我再去做活。嗯，这个头太大了，因为这被打一下之后呢，白棋这一串子。太重，而且这个行棋的方向现在特别不好，因为你往这跑的话，黑棋通过攻击啊或者顺势，这个地方潜力很容易实地化。对，所以这个头他认为是必争的，是吧？这得争这个头，因为现在就是，
其实三个都是要点，脚上这一手棋活脚，然后这是一个头，这是一个长，这三个都是棘手。那么那刚才他爬之前可不可以先打呢？打完了再爬。打完了爬，他是不是怕搬呢？如果不怕搬，当然是可以打。嗯，我觉得可以。对，是怕不怕这个？可有可能。这个这么分析的话，是应该是怕这个的啊，因为你如果没有交换。那么他是可以从这里打出来是吧？没有交换这期手段就多，比如说我今晚好像可以搬住，因为团一个至少是绝仙，这白的肯定是杀不过了。对，我这具体怎么操作啊，有个顺手顺的问题，但是这个肯定对外面来说是绝仙，这尖一个脚上就已经死了。嗯，所以大家先保留一下打吃是有道理的，就是现在这三个棘手来说，只有这个属于逆收，对吧？这两个白的都很忙，但问题是这样的话，黑的这一飞就把这吃了。嗯，黑棋现在马上就飞进去了，飞脚。飞白的能不能顽抗一下？实际上被黑棋吃了，我感觉还是有点大。嗯，这个也。我也没完全看清这个搬完打吃是什么东西。局部是不活，就看只能看能不能跑出来。这好像有什么顶的手段，狗这个手段顶之类的。这个的意思就是说，如果挡住，我再立，再立啊，让你挡不下去。一挡的话就顺势搬出来了。对，如果他是外面挤，打劫，打劫，这个劫摆的不还行吗？这个你找什么劫？打劫摆的不怕吧？嗯，没有合适的劫材，那应该不能要。这两手我不，这两手怎么样？那我这棋完我也不，主要是那个长也巨大，我也不管了。嗯，那边就都不要了。传过来，这边就沧海桑田了。你可能再爬一爬，再把那儿吃了，这也搞不清。那我感觉打劫白的应该还行吧。嗯，如果能下成打劫的话，就不知道顶的时候黑的有没有别的下法。感觉上有点看不清这地方，但是如果弃了的话，清楚倒是挺清楚的。实战这个倒是形成了一个转换，这个。一长一小尖倒是形成一个转换，这个转换我感觉黑的吃的有点大呀。这个里边将来是要收气的是吧？收的不多，基本不怎么需要收，就是以后白棋拐是先手。嗯，拐我是不是先手？我算算气，一二拐应该是后手吧，四五六拐肯定是后手吧，暂时来说我肯定是不会脱线，你可能铺完什么粘一个有个赖皮结之类的，铺我直接收气就行了，应该也没打劫，净死这应该拐一个是绝后，你铺我就爬了收气就行了，打劫都没有。对，就你拐完之后呢，我脱先，你倒是能把我这全收完。嗯，黑的收起吃，就算收起吃是吃的也挺大的，十六、十八、三十目呢，这个角有三十目。但是我拐是后手的话，拐是后手，是拐肯定是后手。那这块空现在基本上在三十五目朝上，三十五目朝上。嗯，这白棋这个东西，有多大的潜力是吧？就感觉黑棋这个子肯定微。肯定是被穿瞎眼了，但是感觉也还是挺有活力的，这个东西你也吃不好吃它。嗯，而且黑棋还有潜力什么，我觉得黑的很实惠，黑棋吃的这个实控相当的大，那这里边手割的话，白棋这地方手数好像填了好几个。是的，那曹勋选九段这个战斗力还是很强的。接下来白棋是快过来，对。对，像这样的话，我觉得白棋确实时控有点少。嗯，不过好在呢，现在棋局还比较空旷。那刚开始嘛，对，棋局还很大。哎，可能现在是
黑棋呢时控多比较好下是吧？嗯，应该是黑的好下，黑的好下一点。黑的这拖断我感觉又是好棋了。我觉得曹轩轩九段的状态也很好，拖断腾挪嘛，把脚上给看清了。对，拐一下。白的实在是忍不了了，不能再去吃了。如果在这地方再拐着吃，他就吃了，还是长就吃了，吃了吧。嗯，这个黑棋活得很轻松。这感觉白的都有点重复了。嗯，后上加后了。这是没吃到什么东西，这吃的确实收获不大。所以黑棋白棋要想想办法啊。白棋，但白棋实战的办法。打完一沾，从棋形上来说，其实感觉有点勉强呢。强行把黑棋走中，嗯，对他这是强行把黑棋走中，因为他直接长的话被黑棋挡，他真子也不利。他如果再走，他这黑的就不要了，都无所谓了。他拐打一下，是想把黑棋走中，让吃起来将来吃的效率高一点。黑棋下能简明啊，做活很简明。那我觉得这样黑的先手活，黑的没有任何不满，黑的这个行为这个子处理好了，又围了石木棋，对，又获得了一个先手。白棋这后势，主要这个局面这种格局属于后势都不是特别容易发挥的，因为对手也没孤棋，然后棋局可能模样也不容易做特别大了。对，因为看到这边黑棋三个子，这边拔花是吧？黑的棋都不是受攻的棋形，那个花的活力很，包括这三个子都是很有弹性的。现在黑棋呢，策略也是挑一些简明定型的，这个都比较简明了。这正常来说还是挂进来，或者挂哪边都行，挂进来也是可以的。当然这个也可以啊。这个比点三三强，因为点三三的话，白一定是挡对白棋行棋的方向肯定在这边。对，所以他拖在这儿。如果说黑棋要白棋搬脚，那他比那我顺势长，那他比挂脚好。对，嗯，这样的话局部也算是一种定式的定型。那这样的话，点三差二就可以了。对，这个方向很不错。嗯，活的也算比较舒服。如果说白棋是从外边搬，嗯，从这边搬，那黑棋长。就比直接点三三的挡到这里要好。对对对，所以这个拖的下法呢，其实也是挺常用的一种手段，就是它比点三三要更往这儿推路，就是你觉得这条边大，这条边大的情况下，拖都会比点三三要好。对，其实就是判断，这条边大就拖这边。对对对。要觉得这条边大就拖那边。对对对，两边差不多大，那你可以点三三。对对对，一般是这样。如果这边很宽阔的话，那就挂脚进来了。对对对，他实在可能觉得挂脚进来离后势太近，没活，觉得不便宜。对，这就是一个分寸的掌握啊。而且觉得确实黑棋可能觉得自己空很多，这个就捞就行，很舒服。嗯，白棋现在也只有围这个了，也没别的办法了，只能围这个空啊。但是白棋围空的同时呢，黑棋好像也涨了不少，顺势对下面也在掌控，就看看这边白棋能围多大。这个中央的潜力，中央主要是这个还有点宽，对，这个不是这口子啊，如果这口子能够这样子封锁住的话，应该白棋还不错啊，毕竟是这个幅度还是不小，感觉黑棋控现在有点太多了，黑棋控如果我们刚刚点35目的话，这45目了，这55又65，黑的将近70目。应该是有的，白的那个脚，12目吧，大概13目。嗯，那这块得围个50目。50目。嗯，至少得围50目。如果眼见的话，这下面大飞走一走，这12、13、14、24。数到这条线的话，大概35目吧，白棋得45。45。
得围绕这条线，这个都是实地。这条线是吧？嗯，这条线都要是实地，都得是点上，对吧？而且黑棋现在还有潜力，黑的这一方自己随便拆一个，我感觉就得涨了将近20目。对，所以有点难下，白棋有点白的空有点不太够，啊，这个不好围啊，这个感觉很难围这么大。但是白棋也只能继续扩张。但是这黑的是不是给白棋借用有点太多了？感觉白棋这串确实顺着黑棋走，已经，我觉得这是白棋已经非常满意的变化了。接下来黑棋，这往中间掉，那个不能再硬了，不能再硬了。交换了一手之后，现在是掉在，看看选点是掉在这个地方，这里。这个选点是比较温柔的选点啊。就是分寸，对，他没有再往里面进了。你看他这条界限是吧？分界线，对，这个是比较浅的一个程度。这个比较简明嘛，这个下方，因为上方它虽然凸先，但确实味道不好，有点兼用。白的时候如果多两个子，你再往前伸，可能确实有点深。嗯，头被震不好出，这个。主要就是下形势判断嘛，可能走这白棋围的话，白棋不够啊。我感觉白棋围应该这棋不太够。白棋如果就是这样围控，应该是不够。只要你围的时候，黑的也在涨。对，黑的顺势走走多几个子，他在拆这边，黑的这地方涨了好多。嗯，那这个棋白棋可能就不是说我刚才这棋要围50目就够了，刚才围50目的基础上是黑的。外面潜力不增长，等于这条边其实是没有给黑棋点目的，就没有点了、所以我们看白棋现在也不能去一味的围控啊，还是要找点头绪。就是简明的下，我觉得白棋这棋就很难了。白棋这棋简明的，只能是把棋局想办法搅混一点。但吃肯定得尝呀，这个必须得尝、是吧？这个没有，这个不可能从炸不吃，不一定要尝出来。被提了。忍不了吧、这个但是这黑的确实也比较清楚，黑的那朵花其实不要了也无所谓。现在白棋如果真想吃的话，是不是挡住再挤一个是能吃掉这几个子的是吧？对啊，给你吃啊，暂时这打过来。嗯，就那个吃就吃啊，那个不重要。这个大概吃了十几目是吧？加上破的黑的，大概20目总是有的。20目，但这个打过来加州，我感觉都不止20目。这打过来这地方就缩水很多了，而且黑的这地方越来越大了。所以说这里还不能贪吃。这总得尝吧？这被这个被打过来，这已经这个。这有一个字、然后黑棋先连过来。对，黑的其实他冲是把白棋冲死了，但这个黑的也不贪吃。哦，冲他如果挡就断掉。这吃是肯定把白棋吃了，因为拿这三个子四个子没有什么办法。但是这样的话，白棋借用比较多，比如说拐过来之后长，因为有闲手，他担心这地方什么正好过来会不会给你弄，反正就看不清了。好，有可能吧，我就长不绝仙嘛，贴我白棋给你断了。这个给你来点硬的，黑的也没必要。嗯，主要这样味道不好，而且上面这个棋确实也不是说特别大。黑的我觉得实战曹勋选手的这个选择非常正确，跳一个很简明，跳一个很清楚。现在白棋还是可以这样吃掉。对，因为你不走，那我不是冲这个吃，我是冲在这儿吃。嗯，那有点大。对，这些吃的不舒服吧？这里边是不是还有一冲啊？有吧？这样，如果冲的话，只能打吃。对，这冲白的死了。先走，已经死。你的白的已经死了，已经死了。所以就黑的贴这个嘛，黑的贴一个是个先手，你还得补棋。所以白棋为了吃那朵花，还得再花一手。嗯，就贴这个的时候呢，白的还不能跟着硬了，跟着硬这里有一个冲。对，这里有冲，所以他补棋，白棋是补在这里。那我觉得这棋头背一般，我觉得这场转换黑的是不是又便宜了？
黑棋等于把他这点实地转到了这里，是吧？主要是中间白棋就潜力缩水很多了。嗯，这两子头一般，他要围一手，不围的话，这个不围，反正我就一步一步往里走嘛。这个就不够，主要这地方没有达到我们刚才预期的，白棋要围五十目，这肯定达不到了。那地方也就长了十二目、十二三目的样子。这搬粘不知道谁能抢到，白的搬粘是不是先手啊？白的搬粘，这有靠的话，黑的不能冲；靠的话，黑的是夹，对吧？因为冲的话被断完打了一盘就死了。你现在你说白棋搬粘的话，白棋搬粘应该是绝先，应该是白棋搬粘先手。嗯，那我可以先靠你嘛？嗯，靠你不能冲啊。冲这就死了。哦，这边我吃这个礼花打吃了，嗯，爬死了。你局部来说应该是加，嗯，加我再搬粘，加这个是什么？加这个我好像不能定啊，你只能加活，只能加活，嗯。但是你加也不占便宜，可能还不如搬呢。那你确实搬粘、嗯。这白棋搬粘是白棋的先手。嗯，这地方还是应该算白棋的。黑的搬粘不到，黑的搬粘肯定是后手。这点白的还是能走到的。但问题这怎么弄啊？这黑的就看黑的围多大了。啊，实战黑棋从这里。交换了两手，动了一下，靠了，搬一下。嗯，他其实也是适应手，他怕将来万一走，可能走不到了，什么不要了，先走两下。然后这个棋就黑的选点也很麻呀，黑的实战，黑棋是围力手，对不不不，这个围的太大了吧？这个如果都围住，白的不用下了。这逼着白棋去跟你拼命，白的只有跟黑的拼命，这里边得洗。但是我们一直在算这个白棋的潜力啊，其实这里白棋也是有一定潜力的。黑的现在我觉得就是稳一个，都在思路上是吧？形势应该已经一片大好了，但是可能觉得不是很合理，他觉得围这可以，但这都围住了，白的就不用下了。这都围住还那么白棋一定要杀进去，这必须杀进去，这杀不进去，这个我感觉黑的这块比白棋还大呢，于情于理都要杀进去是吧？如果杀不进去，这本身这两块对比感觉黑的都比白棋大了啊。长号九段也是毫不犹豫的点进去了、这可能我觉得这步棋是给白棋一点机会，因为走在这儿的话，这个活动的空间还挺大的。这好杀吗？我觉得不见得好杀，这棋容易变乱了。当然，可能残弦九段这气势还是非常、因为我们这个比赛呢，一项特别赛是吧？对。其实不像那种世界大赛、那么纯竞技，更多的是一个，对，有一点点这个友谊表友谊，对。对，但他这个就可能，如果说特别重要的比赛，就是谨慎一点，可能有时候会下的稍微的保守一些。这个确实很奔放，对，很大胆的一个选择，因为在优势的局面下，这样是我是觉得给到了白棋一点机会。嗯，这样才好看吧。嗯，这个必须进去，这个必须进去搞，这也是点进来也是第一感，是不是？寻找头绪嘛。贴，就要看这黑的肯定是要杀了、这白的如果活了的话，黑棋这就太落空了。看看黑这个白棋啊，怎么样来在空中腾挪？我觉得棋总是有点的吧。但是确实也得下出来哈，得找到手段。对，点这个白棋，黑棋当然出了。
看起来也有点辛苦啊。嗯，白棋还是困难一点。对，还是辛苦一些。白棋这个地方，黑的如果走多了，这一长，这黑的这地方应该是有绝先吧？比如说这种东西是不是绝都有先手？嗯，因为这边呢，白棋黑棋这里交换两手，其实是将来是吧？嗯，就外面可能有接用先手。他直接动出来是分不断的，是不是？直接动出来我断先手。他断，嗯，我去保留也行，就飞嘛。那你这两个断点必断其一啊。嗯，所以说这一带呢，黑棋会有存在先手，对吧？这个是不是好几个点都是先手？黑棋也是先保留，哎，怎么感觉走了一圈白棋现在也不好腾挪呀？嗯，是不是这个点有没有什么？那不点的话，不好下，可能还确实辛苦一点，白棋还辛苦了一点。嗯，还是苦战，太苦了。看实战，看贴。嗯，贴力，这是你的权利。嗯，黑的感觉也很厚了，走的这地方感觉也没啥接用。现在冲。哦，冲这个。挡住，然后拐。嗯，就搬过了。对，就搬过。这个时候没有必要再冲了、啊。我黑棋是要整体一起杀。对，它整体杀，这个是给白棋借，给你借用。对，这种冲就给借用，这时候搬过来。因为现在黑白棋呢也不会这种单关连上，没有眼，没有眼，嗯，得跳。跳的时候，现在黑棋长。嗯，黑棋想声东击西，这个。是硬手是不是？高级的战术，先定型看看这地方能不能对，看你混到两个先手。对，如果说刚才我们说这里是吧？嗯，比如说走这儿，走这儿他可能就什么地方靠靠啊什么的。靠一靠，定定型。对，定定型，目的其实还是在那边。嗯。目标还是要杀那边，这感觉白棋好像累，还是累。这棋不好活。胜负手。对，白棋也挑这个最看不清的变化。嗯，这个我觉得是有胜负手的这个感觉。嗯。想办法把棋尽量的搅乱一点，嗯，但是感觉上还是勉强这白棋，白棋还是稍微显得有点勉强，就马上再走一个白就死了呀，嗯，白棋要补，白棋飞个只能得飞，这不能被黑棋封住，就这就被吃了。看上去棋形还挺乱的，白棋呢觉得这边交换两手，可能对这里活棋呢有一点点帮助，是吧？局部肯定还是活不了啊。现在黑棋是小尖，嗯，小尖是棋形啊。嗯，如果说白棋连，连的话，他是不是要冲出？对，这一飞。哇，局部倒是没事，但是就黑棋其实就想多两个子，然后这边再加一刀把这块杀了。嗯，如果这样飞的话，他只能是从这里是吧？从这里想想办法。嗯，反正你活我肯定是给你活的嘛。不还也挺乱的，这棋白的好像现在有点机会，我觉得。白棋现在单挡。单挡。单挡这个。嗯，等于直接连，直接连。白棋呢，我觉得也是他在想，就是在确保自己联络的同时呢，尽量在中间呢少一点，少一些借用给黑棋。对对对对对。中间，那黑棋直接冲了。这个白的感觉不太好下。那我们现在就是跟棋局同步，
现在实战就是黑棋冲啊，就下到这儿。对，他们是一点开始下的吗？应该是。那还没有到读秒啊，因为农心杯的用时每方一小时，每方一小时六十秒读秒。现在应该是还没到读秒吧。黑棋冲这个，这地方白的不能脱先吧？脱先的话，打了粘是什么？如果你冲这个，断一个，飞。这不行吧，这样白棋白的就不行了。这地方还白棋还得硬啊，还得补一手。对，这地方被黑棋断进来，他已经走了。冲的时候白棋是尖这里啊，这其实也是一种补棋嘛。嗯，那现在这边倒是没什么问题了，这边将来就是黑棋冲，白棋粘回去，是不是？对，应该就粘或者是断一下。这样。那这边现在是什么东西啊？我感觉白棋还是搞出点东西出来的。接下来就看这计算了。这计算黑的如果就硬杀呢，比如说我贴一个黑棋粘，实战粘一下，粘这个。粘这个是不是得想想什么靠一靠。对白棋现在你看他从这个大飞搬然后这边多了两个子，是不是这边也多了？我感觉白棋处理的挺成功的了，还是有一些借用，找到了一些头绪的。我感觉有头绪了，有头绪了是吧？反正没那么看得清。如果说白棋这里能够顺利做活，这个时控怎么样？那黑棋围到这儿，白棋顺利做活，肯定便宜太多了。黑棋的收获，黑棋收获不大，但是好不好，白的可能也未必，因为本来可能当时黑的稍微围小点，只要能围住，我感觉白的差挺多的。但首先得做活，是吧？而且不能付出太大的代价，想办法尽量活得清楚一些。这地方黑的是不是也不太好用劲儿？如果你扳我，扳住，感觉白棋这地方还是长号手段这方的腾挪处理的还是挺精彩的。本来看起来白棋是很困难的局，比较危险的啊，很困难。黑的肯定有更好的变化吧，但黑的也是下的其实也是比较扎实的。靠，我感觉这棋没那么容易死。断，到底还是说稳健就立了。这地方确实有点麻，这现在这棋感觉如果立，白棋是不是压这个？看不清啊，看不清。这个我感觉确实很乱。这边多了两个白子，确实还是有帮助啊。对，就黑棋怎么拱了半天，我感觉反而被白棋给借用到了。这边如果说白棋走后的话，它是可以连回家的，是吧？这里靠一靠连回家了。对，当然这都没有嘛，现在。这里黑棋总得硬吧，不硬这里。不硬这样其实也搞不清。比如说我断这个，你局部也活不了啊，你扳我就退嘛，局部也活不了。
他端这个他可能是尝这个。尝这个中间还是有点东西。尝如果你再不走下一手虎的打完一虎就活了。或者说我就把这些都算走掉吧。嗯，就是卖掉。然后退。这样你得来灭我眼杀我。这中间是什么？他抽烟怎么动呢？不是很好动。这中间你如果压他就长就行了，是吧？他就往外长。这好像没用啊，这白的。对，这不行，这没用。你如果这种尖好像它是不是有一挤啊？你挤掰也行，一样的，跟这跟刚才土豆一样，掰你冲我再冲。嗯，那不好动的话，它双，让我吃。这里有没有什么血？很乱。感觉好像白的不太行啊，这种这好像我还有先手，这地方还有这个，我挤一个好像是先手，是吧？对，我挤一个好像是先手，这地方有断点。哎，他实战啊，实战我看实战已经下了，实战这个是有点凶，就说如果断成立的话，那这个是很严厉的下法。这地方反正很乱，我感觉都得具体的来算。我这个选择加这个。嗯，这手棋一看很凶啊。对，但是这么加的话，我觉得白棋是不是也找到一些头绪呢？反正白的也不管了，白的这地方那就长吧，就拼计算力了。这应该只有长吧。嗯，这黑的是怎么计划的？这长什么意思呢？黑的这加完是怎么计划的？黑棋他下一手是要走什么？不能搬吧。这是怎么计划的这个棋？加完如果走这个，我是不是就这么俗一点？黑的总不可能放白棋脸上一起杀吧？不至于吧？没有这么大的气魄吧？不，那等一下，他实战没有长哎，他往下立，他往下立的。往下立，他们不长呢，长怕是长怕什么？往下立，长一个怕什么？嗯，这太凶了吧！这个黑的，这是下狠手啊！立黑的长，嗯，冲呢？这什么情况啊？这个就是要吃棋，搞得这么乱吗？就是要吃棋。曹新元老师这个硬杀，我感觉这有点给白棋身体很好、啊，有点给白棋机会啊。曹新元老师是比长好久端要年长23岁哦。嗯，但是你看这个招法下的哈，完全看不出来是一个、这个将近古稀的老人了，对对对，是吧？这招法非常有朝气。这年轻人的招法，这个要我不会这么凶。可能对曹轩九段来说，现在下棋是一种享受。对对 对, 对, 对吧？对，怎么下就怎么下。这样下比较开心。对，但我们看着呢也很有杀的过瘾。对，也很过瘾。这个棋，但是我感觉现在黑的真的行吗？有点乱。有点乱。我感觉黑的不管那么多了，蛮过分的吧？对，这冲出来走什么呀？断这个吗？那这是什么？这有一靠是什么？团。那我拐出来呢？一起杀，只能一起杀了。现在就太有气魄了，只剩一起杀了。哦，他这边活棋是吧？就管不了那么多了。这
个脚就不要了。他有这个，这个断。啊、哦，这倒关系不大。这倒没事。那这样就真的能杀吗？也看不出来怎么活。嗯。很有气魄，王真西下的很有气魄，一起杀。看看他实战还没有落子啊、嗯，这地方就是有一靠嘛。现在就是长白棋贴，黑子肯定得在上面。黑子现在不能补吧？黑子现在肯定是不想补，肯定是走上面。上面怎么走的问题，断还是退？万人断上去，断上去比较看上去好像断一个简明一点，比较直接，看着好像。但我还是。为什么加的时候白棋不长上面是吧？也看不清长上面，也没看清。对啊，长上面怕黑棋都过吗？我感觉为什么怕呢？都过为什么怕呢？都过怕什么？都过不怕的吧？那你说我不怕都过怕什么呢？不知道是吧？怕这黑的哪怕贴，那你再考虑你到底走什么吗？你实战就等于长黑棋贴，白棋立了一个。不是，你就贴我就算唬住又怎么样？对，就是我可以考虑别的下法了吗？实战就等于下成这样。好、嗯哦，实战黑棋现在是弯一个，弯这个。哦，弯的话就防住了这个靠，这个对，防住了那个靠。靠，嗯。弯白的应该不会老是粘这个吧？白的是不是粘这个呀？那我是不是就连一手？我就觉得怪怪的呢，感觉到点危险，是不是？我感觉黑的棋挺紧的，主要是。嗯，我好像不太敢冲了，再点，觉得下面有点问题了。我如果要真想杀的话，我就单尖吧。冲是决心，嗯，连不上啊。靠断粘上是。没事，硬杀。这里如果靠是吧？靠就冲。嗯，粘就粘上。嗯，这样子脚上。脚上这棋应该是、嗯。黑的其实就可以把这交换掉嘛，我们其实把这看掉，看成这样。这地方好像确实连不上。连不上。连不上。这个做眼，眼位也眼位肯定不够是吧？不够吧，尖回来。眼位主要这还有断点。嗯，好像白的还是难，还是不太好活。不是很好活。嗯，这力量有点大。曹老师这力量，猴在这儿，我感觉。确实是没有这个字啊，我感觉棋还是很熟练的呀，状态都挺好的。对，这个招招最狠的下法，从这个夹开始，真的很敢下，很敢出手。因为本来这个棋黑棋杀，如果白棋就算活了，黑的攻一串有点收获，黑棋其实形势也应该还可以的。黑棋的这个下法也没给自己留退路了。对，这个杀不了，可能就是说，其实黑棋，从围控开始，其实黑棋是有很多条路的，嗯、是吧？嗯。当时黑棋形势不错，保守一些。对，保守一点，围小点，扎实一点，黑的可能那样的话会保险，更保险。对。但是实战黑棋的下法，够狠的。对、嗯。他不是说赢几目棋就好了，他想赢得更大。想。就开心，开心。你想吃了吃，过瘾啊！对，就还是杀的很过瘾。
这个我们现在看长号九段还在长考啊，时间还是有。嗯，那这个棋好像确实也没有找到一个特别好的活的方法，白的好像还是有点困难。嗯，现在黑棋一弯，这个白棋在、嗯、在考虑。对，长考。啊，刚才我们摆了几个变化图，好像也没有找到一个特别帮，没有帮白棋找到好的办法，是吧？一眼看上去能活棋的办法。嗯。没有。如果就这么单粘呢？跟刚才区别是啥？就我把这个走掉。你就把这个交换掉。对。主要这个交换。总是绝心吧，因为我担心黑的气紧，黑的先尝过来气就没问题了。嗯。就像你刚才下的呢，就是我该尖我还尖。对。尖过来，因为白棋自身呢、啊，没有眼位，没有眼是。这个空间不够，但是联络呢、嗯、现在看起来是连不好连、嗯、没有看到怎么连回去，连不上。嗯，本身自己是连不上的。这种有没有什么靠断之类的呀？累一点好像不太好办吧，稍微有点累，好像不是很好连，很累。他实战是拐了一个，啊、实战已经走了。白棋黑棋弯的时候，白棋现在是拐在二路，拐二路、哎、还是要找眼位是吧？拼计算呀。拐在二路，嗯，拐在二路，黑的是退呢，这两子应该不能给你吃吧？粘一下，断。这有什么用吗？这样子白棋是不是有点，这个挡是先手吗？挡是后手。挡是后手啊。嗯，挡跟这个跨断完粘是不是见合？还是你先跨断粘，我得爬嘛。嗯。哎，我不爬，你挡我搬，我可以不爬。你跨断完粘是后手，这里边黑的不用补。活不了吧这棋，这怎么活啊？就回头黑的这个。我来看这里是不是有一些味道啊？啊，这么来啊？嗯。那我先顶呢？我先顶。先顶。这你是不是可以联络了？联络了，表示有意义。联络了，联络了是啥意思？黑的拐着也把这不是，我就说，我如果这个先手的话，中间这一带是不是有连回家的这个后门呢？这个是后手呀，啊，中间有门啊，是啊。有门活一半不满意是吧？不行，先顶，先问问看。黑的有啊，是有点东西啊，是吧？是不是一顶有点？嗯，好像能回去似的。黑的也得推吧，这俩子。嗯，俩子不能，所以现在是给吃了。现在白棋拐、嗯，现在黑棋还没有走，白棋拐还没走。嗯，哎，那也只能长了断，是不是？对，这俩子不能给吧？
感觉上这下法还挺合理的。就你挡不到这下，你挡这个我补外面。嗯，这下能挡到那黑棋。你挡一个我外面补一手，你这个是死的呀。你跨针我就扳你，我就灭你。你立先手嘛。嗯。也没别的了，那断粘上，这样没棋呀、啊。头也行。局部杀棋白的差一气。嗯。那这图白的不行啊。我如果就这样回家，走一半。走一半，对，走一半。主要是回家回成个什么样啊？怎么回？这在挡住吧？是不是在挡住？挡住。那我看实战已经回，可能是回了，是回的，对、嗯、回应该是回去了。那黑的其实黑的是不是能把这边吃了？这个挤是吧？嗯，这个挤先生，挤一个你回去，我把这吃了，那也可以啊。黑棋、嗯、肯定也是黑的好，这个吃了应该也是黑的赢。我看实战他是他没有沾。嗯，这样的时候啊，长的时候它单剪，先保留，嗯，这，我不管你保留不保留，我就走啊，你就跟刚才一样是吧？这有保留着有什么用呢？保留什么？单冲。单冲，让他一冲，粘上，这好像确实有点用。嗯，等于这两下不交换，对吧？嗯，不交换还是好。那不交换，黑的对黑的冲这个。这还是。如果你团就等于还原了嘛。嗯。我能不能走这个呢？等你冲。嗯，实战就冲了，然后白棋断一个。哦，实战就是冲，现在白棋断。嗯，断一个是为了便宜官子，断一个黑的应该只有粘这个，不然挡先手，黑的得粘这个。嗯。他是将来准备爬气的时候爬了打，这样官子便宜一下。中间的话，白棋应该是活，应该是能活一半吧。哎，这样的活一半出去，哎，等一下，哦，这前面不好意思，前面都已经交换了一手了，这个。啊，把这走掉了。已经走掉了，我看看他什么时候走掉的啊？靠的时候他就已经把这个交换了。哎，那走掉的话。已经这个，你可能是打将走掉了。这棋不对呀、啊，这可怎么回去啊？这刚才是看的有点回不去啊，这个断完这走掉之后，这个打死了。你断我粘上，你断我打死了。这多了一个子是吧？对，这个子。这个子走的先手这有吃，哦，这也太狠了吧！哎，这个没必要吧，黑的，黑棋实战这个曹轩轩老师太狠了，这个不给便宜吃了，
这个狠。就让你挡先手，他就给你挡先手，挡先手还是死棋。告诉他，对他就是挡先手也要杀你。这个狠，这些是真的是一点都不给啊。真的是超级对决啊。这太狠了。但是有没有风险啊？他现在等于白棋多了一个挡之后，会不会中间已经有变数了？白棋走啊，好像刚才不是团在这儿，好，白棋好像可以团在这儿。啊，不交换这一两下。不交换这两下，你就冲不断我。冲断了。那团在这儿的话，你挡我这是可以冲断。嗯嗯嗯。他有一个这个团。嗯。哎，那这不是白棋就全跑回家了吗？全跑了呀，而且这个问题是你连四个子都没吃到，我打完一挡先手，你就吃吧。然后我这冲完一团，我这地方还能刮一刮，全跑了。哎，这真的是全跑。这个有点，这个是叫有点杀的过头了是吧？全跑了，全跑了怎么样形势？全跑以后形势怎么样？这黑棋总得有点收获吧，不能全跑。黑棋是不是通过攻击什么把这能进去不能进去？这全跑了。现在是这样啊，这都没有交换。现在黑棋只能吃。刚才我们看到这个挡先手之后，这一团可以团到这儿是好棋。对对对，团这个是好棋，团这个就已经。那白棋还下得好，这两下没交换。对，团这个是这样，就是如果你走了班，我断这个，你虎这个，我不能吃被你冲断，但我可以先粘，就我把这下挡掉先手嘛，就走一下。嗯，我就可以粘在这儿送你。嗯，我送一下之后可以吃，就这个断点一点都不存在，它随时可以粘一下。白这随时可以粘一下防这个断，所以团在这儿就跑了，全跑了，真的是全跑了。现在他，现在是单挡，冲这个，他为什么不打一下？打不着是吧？打也是冲，一样打不到这些，那就是团嘛，现在就团了就跑了嘛。他现在没走这个，团在这儿。你团的好手，那这样的白棋还是，这串作战是成功的。那太成功了，全破光了，而且这地方还有各种搜刮，太成功了。这个太成功了，这是不是感觉有没有有点逆转的味道？要有机会感觉。嗯，打吃。这一代白棋的腾挪还是很精彩的啊。双方黑的确实也下得。黑棋其实下得有点稍微有点过分了。够凶。黑的肯定有很多方法这个比较简明的。这个藏拳九段老爷子有点过瘾的感觉。很凶很凶。但是这一代如果说白棋啊一个不当心是吧，没有这种发现一些好手的话，真被他抓住了，你还有可能真的是被大龙就被吃掉了。但白棋不管，白的形势本来就不好嘛，这白棋是拼搏嘛。刚才这一串你说是不是黑棋其实吃的可能性大？肯定是，我感觉黑棋有些招确实都是挑最狠的在下。啊，你看现在的神情哈，感觉看这个曹新轩九段也有点为难。发现确实是吃不掉了是吧，有点麻。现在白黑棋还有时间看起来，还能对
应该双方都读秒了，肯定是过了这个读秒的时间了。双方应该都读秒了。靠。冲。这盘棋看起来应该还比较漫长，对，看起来比较漫长。那我们也稍作休息，过一会儿我们再接着回来看这盘棋。好的，一会儿回来。百元公众号，加入成为天元围棋会员吧。好的，欢迎回来，我们还是继续观看这盘这个比较刺激啊，比较精彩的这个沙大龙的对局啊。现在看起来白棋是已经逃脱了是吧？应该是要活了。这个实战是打吃力。白棋靠完一粘。嗯。就是这地方黑的把木还是要求收住，但这样白棋换回一个挡子先手。也就是说这靠了粘的时候，你如果非要来杀我，这地方将来收起吃，而且你得先损。对。杀不了了，因为这个地方就是我们刚才说这地方有一团嘛。这个地方一团就跑了，就对，等于封不住。现在白棋有一个后门了，是吧？多了一条后门，所以他先在这边便宜一下木数。黑的也不能继续杀了。这个团应该是两位对局者都看到了。应该现在是看见了，现在应该是看见了。但我不知道曹勋玄九段是不是这地方稍微有点小误算啊？他可能现在是发现了。白棋，我觉得下的还是很好的。是吧？这一串连回去的手段，白棋能活肯定是处理的非常的精彩。本来这白棋很困难的局面，那现在活完，就是说现在虽然白棋活，但毕竟这地方是有个后门，但黑的能不能通过这个把这块空尽量的压缩或者破坏呢？好，现在他靠粘之后，现在黑棋是靠这个，对，靠这个就白的可能也不敢硬吧，不敢用强啊，因为这地方黑的借用太多了。对，就白的先手，对，挡一下。这个黑棋收棋吃木数，其实也收的，白的收的很愉快。白的补了一手。这个完全联络了哈。补了一手，黑棋这棋也不敢搬是吧？这棋也不敢进去。他是怕这个吗？可能有吧，所以他单长，这个就得重新判断了。这个白的洗的太成功了，然后这怎么还该围的也围，基本上算是围住了吧？对啊，我感觉有逆转的味道啊。那这样黑棋控如果还是够的话，那之前优势其实黑棋没有必要围到这儿了。黑的基本上就吃了那么点儿。黑棋的收获是这里是吧？吃掉了一些，然后这边多了一个二路多了一颗子。对，这为数不多的收获。然后这个粘是先手，黑棋这个粘也是先手。粘是后手啊，我这是活的。这个冲断对，还那个还没有灭眼。主要黑棋这地方木数被收的太紧了，这收棋吃全补回去了，加上粘先手，加上这都得收棋。现在这个形势怎么样？是不是比较细了？就这地方不知道怎么定型，黑的到底能往里边拱多少？白的敢不敢粘啊？这棋敢粘吗？粘他点是不是先手？点
可能是吧。那如果这个先手，他就也不用尝进去了，是不是？这样子就行。那这个不粘，说他是粘到这儿，感觉有手段，是吧？嗯，那是有什么手段的？那这个口子，这口子长，长也不解决问题，这地方还有借用，这地方还多一家。现在他是，这是在打浆吧？应该读秒了，现在肯定是要打浆。这个交换一下，现在白棋也是在考虑中伏怎么定型。对，最狠的肯定是粘了，很想粘。粘的意图什么呢？粘的话，希望你黑棋在中间补一个，是吧？他再把这个全部收住。也不知道中间补一个，这中间这块棋有没有问题？就说他就这么老实的补住，是不是也有味道？哦，你这点应该是能成立的，我感觉这点好像白的不好反击吧？不好办了。白的这点应该不好反击。那如果他不能粘，长，要不连扳算了，我觉得。就连扳啊？连扳就这边亏一些。这边给点，对。那，因为长你只也有加嘛，就这样嘛。这样子需要判断，做形势判断。嗯。这棋是什么？还是在打浆？我觉得是，就这么手做气。黑的，哦，不肯打这下，打这下就直接活了，所以啊，哎，那难受啊，目数亏了呀，再被爬。哦，他不肯打。哎，白棋下的细腻啊，这里。对，就是说黑的目数上来说，这其实应该打掉的。但打掉的话，由于白棋这活了，跟中间这有关系。对对对。所以白棋这个，他不光是打浆。他是在其实是在考验黑棋，要目数还是要这个厚包？因为他这代还没有定型。对对对，如果说已经活的话，他在麻黑棋。如果说已经活的话，这里白棋说不定会有一些手段了。对，这串便宜了，走回来便宜了，这样收的太紧了。这块棋黑到20目，5、33。好，你看现在白棋现在粘住了。黑的60。多目，白棋一粘，我觉得还是非常体现胜负感的一手啊。就看这地方，如果就全围住了，白的可能还可以啊，要赢。但是这个，就是你说这个点了，现在就非点了，点好像扛不住啊，非点了。好像不太好反击，是吧？只能粘吧，只能粘了。我这怎么反击？这感觉不太好反击，这棋。主要是白黑棋这里如果粘住的话，这个断打是先手。对对对对对，就太薄了，头绪太多，只能粘。正常还是粘？但粘的话，黑的就看有没有狠一点的东西。黑棋狠一点，是不是可以？这种这个也就算了，你加注也就算了。这个就加注是吧？不能加注，这冲死了。怎么不是？你冲我吃呀！你得活这边，那我把这冲死了。他得先粘一下这个，粘一下这也没用，我就挤你啊。不是，就说这地方多了个断点呀。我并。你是不是得补这断点、啊、我们也不用为他想这么多了。搬过来了。这也行吗？拼了。又拼了。又拼了。白的这确实是。白的可能如果粘住确实是。不太够。他可能不这判断过形势之后觉得不足以争胜负啊。不这守不住了。这一双。有点守不住。对，主要是这边多一个断点，这一挤，先手挤。你搞不清你现在如果守这个，这断是什么？你人家是不是可以尝一下呀？尝我如果，
尝过虎一个硬蹭嘛，这让你补我就把这夹住。啊哈，这个棋。哎，不是我是不是虎个算了？你这个怎么尾啊？夹呀。夹的话，打劫。打劫。你夹这个，我就说有没有这种哈？是打劫嘛？打劫。我感觉打劫摆的应该也不太行。这里，嗯，这劫太大了，这不能死，这太大了，这冲过来这太大了。对，这个劫是白棋重，这也太平了吧？这棋搬过来平，搬的时候你黑棋又是有手筋啊，曹轩九段真的是状态太神勇了。但这个便宜吗？问题是，这是有手筋，这样收便宜吗？这一点白棋是不能再挡了吧？他粘回去了。不是，我主要刚才没看懂，我这就冲了，我就冲了，给你粘出来呢。这个是白的怎么防呢？马上就要双打吃。就没看明白这白的。马上双打吃。双打吃肯定不行啊，你只能粘。只能粘啊，对我只能粘。打呀。粘住，跳，挖打滚个包，搬完打，再粘上。嗯，一路到底什么情况？我二路一跳，我当时看二路跳，好像白的收不住。这样白的。搬着好还是？那我就粘上。搬你就粘。这白的，拆气吧。拆气。嗯。气不够啊，搬就粘住就行了。打也行，不解决问题啊。嗯。你粘我双翼就行。不是，我想，没用。嗯。这白的气应该不够啊。缓气节都没有，我就出来呢。我是感觉白的好像收不住啊。这其实我觉得这样简明就够了呀。我觉得它下面点这个，确实是不是也很秀哈？对呀、啊，是不是也可以啊？不搞那么多复杂的。点这个确实，你看，尝过来，它跳。我还能接着爬，爬搬嘛？不会还要继续跳进去吧？跳，接着跳，感觉又要接不归了。但爬被搬住了，爬搬住，能搬住吗？我得看你能搬住，这长是走什么的？我爬能敢搬是吧？哦，只能搬了，这还能退啊？敢不敢搬了再说吧。你看，这拼了吗？不是，就是这么拼。好，实战就是爬的，看白棋敢不敢搬。搬怎么觉得中间这个味道这么差呢？你打呢还是长？长啊。就先撑住再说，味道反正是不管那么多了。那它不是一样有这个肠？对，就有个肠，所以刚才就没想明白肠是怎么硬的。肠我就这个了，威胁你。我这边打是什么情况？就通。那你还危险？通了。这好像围的啊，是不是有点小了？这还有，还要继续。关键这样还是先手哈，这个。哎，好像不太对。那这没办法啊，那怎么办呢？那怎么办？好，现在黑棋没有断，
现在这有个词啊。白的还是白了嘛，只有白先蹭住斑。他先把这个给你收了，太机敏了。啊，这是被黑起斑了，我感觉黑的一般瞬间是闯好久段在挠头。我觉得曹轩九段今天这个状态真的是下得好，下得好，完全不像，是吧？这个年龄的宝刀不老，真的是宝刀不老。嗯，真的很让人状态太好了，尊重。搬的时候说明他的身体素质啊，身体也很好，是不是？精神状态好，嗯。我们说这个围棋五德，其中有一个叫做得天寿，是吧？其实很多我们的一个棋手都是高寿的，长寿的。你看，包括像日本这个山内寿子，现在好像是现役的，哦，他好像已经退役了。就当时他九十几岁的时候，你看他下那个棋啊，真的下得好，还能赢啊。对，他职业比赛在日本的职业棋界还能赢棋。所以我们就说我们的爱好者哈，我们可能一方面呢也不去，一方面这个掌棋呢大家是追求的，但是除了掌棋之外，我们就是下棋当中能够这个感受到这个棋带来的乐趣，同时呢能够对这个思维进行锻炼，对你的这个身体素质啊有所帮助，我觉得这也是很大的收获。我看前几天我看朋友圈里有人发一个图，说是是哪一个国际组织研究出来的，就是各种运动对这个健康的、那围棋排第一，围棋排第一，对弈是排第一，对对对，他写的对弈啊，对弈，对弈吧，应该说是围棋吧、对对对，所以这真的是一个非常科学验证的应该是对我们的这个身体啊，对健康是很有好处的一项运动。细腻啊，细腻啊很细腻、啊，长好九段，长好九段和曹勋玄老师确实是有下过交手过很多次，总战绩我看他们俩之前是长好九段是要稍微领先的9-8，一共下了17盘棋，我现在看他也是从表情来看是比较为难的啊，形势不容乐观。啊，那个被扳太痛了，太痛了。这个绝本来是绝先是吧？来不及，这个一路扳针。就是本来白棋先靠嘛，我感觉白棋是不是应该先靠找这些靠？但之前有没有机会啊？一直没有腾开手。对，也不是很好腾开手，甚至于你靠黑的都有可能。你中间刚才中间这一段在做活的时候，因为你靠我，你靠我都不赢，肯定不理了，不要了，脚两个子就没机会，弃了。只能说这。刚才这代搬的时候是不是那也靠不起，这被搬进来受不了，也来不及，所以没有办法，没办法，黑棋太机敏了，马上搬掉，这太难受了，这硬还是不硬啊，这不硬也很大呀，敢吃要不要蘸就麻，这个多少目吃过来，一十二三目嘛，十二三目，主要是硬了，还是硬了，冷静下来好像还是最大的官司、这个中间这个断是不是还得打完再爬，强行绷住，我刚才断的时候常被冲过来，对，你是不是还是先打一下，打一下，如果断的话啊、现在还没走，打完再爬，走重，如果要断的话就打吃，打完再爬，不是，那我就直接冲，这其实、是长还是粘的呀，粘的吧，这其实对，就简单冲就好了。就是不用搞那么复杂了。冲应该只有粘。对，加了，就这么来。加，
不能立吧，那只有站。这样便宜吗？是不是还这么冲回来就行了？感觉这样黑棋便宜吗？应该不便宜，因为这将来全都得补回去啊。这个补的回去是个问题，就白棋走的话黑棋这是死的呀，这不都是连就如果我该白棋下这个还得调回来，你看这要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来得及补吗？黑的补好像刚好来得及吧，来得及是吧，因为我可以粘到这儿补，黑的补是刚好来得及，因为我粘到这儿我被你扑一下好像你就先手吃，如果这期扑到一下就该你补你也死了，就扑到一下就已经，那我先扑啊，死了，先扑就是死了。那他就是拐到了就不硬了，可能是。那干嘛呢？那为什么不刚才不冲这个呀？对呀、啊，还是应该冲这个。对啊。那白的他就这样尝一尝。嗯。是吧？现在比如说黑棋尝一下。尝一个白的也很麻，没有走。我们现在可不可以判断一下形势呢？点点空，这怎么点？主要中间没定型啊，感觉白的不太够，十二十二一二二三二五二六三十五，黑的大概65目左右吧。黑棋65目左右哈，哎，我觉得白的目挺多的呀，那这些该黑棋收，啊，这还有个断，应该还黑的稍好一点，该黑的收的话，形势应该还黑的要好一些，稍好是吧？嗯。细棋黑稍好，我感觉差距不是特别大，那黑棋确实厚，这地方也不知道怎么说，白棋跨黑的吼一个是不是也很大呀？你说黑棋现在自补是不是自补这个，现在的话中间得先定型吗？我还是尝一下吧，先尝到问问试试应手，现在是轮到黑棋，黑棋一直没落子，黑棋度过该白棋下，哦，该白棋下，白的一直没拐，白的一直没拐，哎，那么说明长好九段还是有时间的啊，下到这个点了不应该有时间啊，应该是读秒了才对，我们翻他现在看到的棋谱啊，我们现在是跟他棋局同步的，嗯，确实还没落子，没有落子，但也有可能啊，我们这个棋谱传输也许不是同步，就我们看到的棋谱和这个他这个画面不同步，应该是吧，不会间隔这么久吧，从这个现场画面来看，好像曹轩轩老师好像挺有把握的，从神经上来看是不是，长好九段有点皱眉，对，这个表情是比较为难的，哎，不知不应该啊，这个说句实话这也没什么可想的呀，这个也白的不管还能走什么呢，这期不管吗，是棋谱传输的问题吗？
但是看手势应该是该轮白棋落子的。你看白棋的他那个手是一直扶着鼠标啊，嗯，应该是要白棋落子。这个网络对局啊，看来对曹勋权老师好像没有什么障碍啊。对对对，一般这个网络上下棋比较下轻就输的，费眼神。对啊，时间长了确实眼睛会比较累的。他们这个已经下了快三个小时了吧，这个确实是一种考验。嗯，不过今天第一盘棋啊，嗯，还是，这个，啊，还连续下三天，要连续下三天，这第一盘还肯定是精力是比较充沛的。嗯，但是我觉得就从今天这个棋的内容来看啊，不论最后结果怎么样，就曹勋权老师他这个思维还是非常的敏捷的。这没什么问题啊，这黑棋我感觉下得非常好啊，就本来优势感觉很大，嗯，后来反正下的也很过瘾，也很精彩，跟白的能活出来已经相当不容易了。对，就中间这个攻防白棋下的非常的不错啊，对，他顺利的把这个从连根给，嗯，联络了。一上来这个丁氏可能时控亏的时控确实死的有点太大了。对，如果现在的形势，是白棋要稍微劣势的话，那应该是这一代的问题，是不是？嗯，可能是这一代的问题。中间这个战斗应该是白棋还是得利了。主要是这个跑出来之后，这格局啊，还是相对来说比较的简单一些。我觉得黑的下得很好，很舒服。黑的这大局非常好，就管了，把这头一搬过来的时候，感觉我这黑棋优势好像又扩大了。我说白棋就是连回来之后，嗯，中府连回来之后，好像那个主要就是在这一代定情丸，这个局面就简化了。嗯，黑的也挑的比较简单的下法，我觉得黑的这个也没有挑黑，比如说刚才这搬的时候，我觉得黑的就直接拉出来了。我刚才觉得拉出来白的杀不过黑棋，但是那个时候白棋可能也只能这么拼了，是不是？白的确实收不住了。如果说不粘，直接搬的话，这边又损一些，可能就不足以争胜负。但是确实，这黑的可能曹勋权老师他这判断也比较清楚，他这个下法也简明的，嗯，比较简明的，嗯。总的来看，下了吗？还没有下。还没有下，不太对吧？不太对了，是不是？我觉得棋谱传输是不是有一些问题？重新看一下这个棋谱啊。还不下啊？下了。刚下拐了，还是拐了，只能拐这个，也没别的呀，嗯，这应该也只能拐一手。嗯，哎呀，这个曹老师真是宝刀不老啊，嗯，啊，厉害厉害。然后现在冲一个，等一下看看他是，嗯，大飞，大飞，对，大飞，这抓紧时间靠了，靠，靠家，嗯，哎，我觉得这个大呀，这个好大呀，这个定型是吧？这个定型，这是几目啊？黑的如果走黑的猴，一二六七八九目，嗯，大飞也得飞。嗯，这样黑的中间收一收吧，中间感觉这个吃好大的，黑的就长呗。中间收这个大飞又这个也该走掉了。这个大飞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八九目嘛。嗯，八九目。嗯，挺大的。下一手我觉得黑棋应该要长这个。顶，这是先手，嗯，对，就是先手。不走的话，这个因为这里有一挤，啊，嗯，啊，嗯，这得粘，嗯，并，并完肯定是要吼进去，嗯，将来好，他没走，现在他长这个。
长这边。长这个是这里有几段是吧？嗯，对，白的得补段，虎一个吧。虎对虎，嗯。这一方黑的还得收好点，黑的如果跟着硬的话，被白棋长完一挤。所以我觉得当时白黑棋、嗯、白棋走这个收在这边，还是主要是想把中府啊这个未定型的地方啊保留一下。是这个，不过那个还是大吧，那个还是很大，一路大飞。这样的话会留下一些犯错的空间。对，就看黑棋怎么收。对，因为黑的打这个我觉得就正确的。哎，打这个会不会断了呀？有没有可能？可能吗？断了。但我也只能连回去啊，是吧？怎么连呢？连回去啊。我提被你断了怎么办？靠板，转换，转换六七八就是上。你连回去那白棋肯定断上去了，白的不断，粘上了实战，没断上去啊。那这个，粘吧。看看他有没有粘。没粘，现在在长。嗯，长一手也是考验白棋怎么补。先吃了呀，先吃了。一二三，先吃掉三目。就先吃了吧，吃完之后你只能站在这儿再一并还先手。不是这白的还得补，多补一手。这种棋啊这就有点过分了，这种你走我冲啊。嗯，好像这地方白的好像对这个好像粘不到这下。白棋粘不到这下。你说谁粘不到这下？就是粘到这多了一个先手冲断。他现在这地方没有冲断嘛。嗯。你如果卖掉这先手冲断，这地方好像已经出问题了。就如果你还要粘这个黑的一走，这地方已经连不出回去了。如果这被冲断已经出问题了，所以黑的粘这个是绝线。嗯，所以黑的这目还是比较厚一点，没吃这个冲这个。嗯嗯，啊，冲这个就是你长他就要给你断了是吗？能跟你拼了。这个这弯呢，弯好棋，那什么意思啊？那冲一下便宜在哪儿？打江黑的，冲一下，不然那黑就上，你冲一下俗手吧，有什么用啊？然后怎么办啊？这棋，这个好像粘不着了，或者这棋大概就只能这么收吧，算你吃先手。嗯，算了。然后。尝一个，尝一下先手、嗯、然后这地方得把这下粘掉，或者说要你现在粘不了就被我冲死了。嗯，只有这样。对，大概这样收，或者说这个不当，这黑的盯了一下不走，白的拐完打帮一虎，黑的不亏了吗？白的是不是得抢那个去？这个几目粘回来，一二三四，先手四目，不太值一点，就是这些长总还是有价值吧，长铺了，长没什么亏的呀，一直留着。
感觉黑的没跑，黑的不长，黑的先冲这个，先冲。不对啊，死了。死掉了，他只能活啊！我冲呢？哇，这个，来不及了，刚才没沾到，等于是没沾到，是吧？这个，哇，黑棋下的好清楚啊！哦，白的虎这个。这是什么？打劫。很顽强啊，虎这个。不是，粘一个呢？粘不如打吃吧。对，打上去。这要干嘛呢？怎么感觉这是有劫吗？气也杀不过啊，气也杀不过呀，这不行吧？那不行就不行呗，咱没辙了，没办法。打上来了，不行不行，这白的还是勉强。这地方还欠东西。这个黑棋啊，整盘棋下下来，感觉好像真的状态太好了，太好了。打上去不行了，就是到你看后半盘最后时刻了，三个多小时的棋局，还是看得非常清楚，很清楚。因为有的时候下到后面，会有的时候下出一些这个昏招啊或者什么的，对对对，但是没有，你看黑棋啊，从头至尾没有，很清楚。对，主要是曹轩轩老师这年龄下得这么清楚，对电脑本来就对着电脑本来就很耗神的事儿。白的没办法做活去了。不过曹老师确实很厉害，我记得他。这还有没有什么别的办法呀？断这个。断这个是什么？这是什么呀？断这个好。好奇啊，但这个黑的死了。我打是后手是吧？打这个是后手吧？打这后手，我就吃了。这黑的没冲，黑的藏这个。但问题是这个不对，这虎了一下之后，这多了个打劫，这多了个打劫出来，白的不是也不行了吗？难受难受难受，这白的难受，不太行。而且还得联络，是吧？这个断，白棋就把黑打回去。白棋劫好像现在很多。这边有断。白棋现在可以粘劫说后啊。啊？你怎么？不是，就说这个劫可以打好久啊。啊。我就说劫好多，我可以都不管，我先比如说我就连嘛，我先打你一下。就连这上又，我哪天急了跟你拼了，这棋有点变数啊，白现在劫好多的呀，就撑这个劫是不是？我靠，扑进来了一会儿，我威胁你。不，你现在打不过我这个劫，你不得单关连啊？单关连还被我吃一下，那黑的再走。我为什么要单关连？我至少也可以连到这儿啊！连到这儿，我粘先手了。
你还不如单关联，还至少多个结嘛。你不是号称要打劫售后吗？斩截售后？那对，那你不是你无忧结你可以打一打呀。实战是贴先提，我看它是白的是先贴的吧？贴的对。然后黑的提先提对。绿劫先提、啊、那我就拿打吃盗劫财呗。那白拿打吃盗劫财就行。我怎么觉得这串黑棋亏了呀？从后面冲过来亏了吗？这本来黑的这个先手还没了。这劫真的至少大关子阶段我觉得白棋是一直要撑住的，但是劫优势明显，黑的打不过只能补吧。我觉得黑棋亏了。嗯，然后打完题你只能补啊，我先手吃一下，然后哪个大的问题，就是到底哪个大有没有扑进去啊。那我感觉白棋机会来了呀，你现在如果粘这个是吧，我先把这个吃掉，然后扑进去给你打劫呀、啊、这要是扑了给提了是不是挺大的。我怎么觉得我是不是可以补在这儿了？补在这儿，然后下一手补在哪儿？下一手补在冲断先手，打死！冲先手断先打死！行，还是补这个吧。有点难受，这不是补的、嗯，好像没办法呀。嗯，他粘了，只能粘。哎，我觉得这棋白棋收好点，是不是有机会啊？机会来了吗？我觉得黑是个打劫，我这串我觉得黑子不是什么都没走到吧？我打一个，你劫肯定打不过我，你肯定会先起，但你肯定打不过我，肯定回去。我不知道机会是不是在这个扑，或者扑大嘛？扑一个是几目啊？吃一个，如果提先手的话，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还是这个是几目啊？黑的这下并了一下，不是亏了吗？白的拐这个还是打劫，很麻。玉洁先提一下，莫非又变得细了？我感觉有点看不清。我感觉白棋有机会，就说现在白棋因为劫财多、嗯、是不是劫财多，因为劫财多所以现在有一些突然有些转机了。嗯啊，白棋先，那现在还能看得清吗？先撑住形势怎么样、嗯、白棋撑住。这盘棋真的是跌宕起伏，这个劫踢掉。就现在几个哪个大的问题，黑的肯定是得补回去。这个前提已经是交换掉了。嗯，走掉不亏啊。哪个大呀？粘大还是扑劫大还是拐这个大？三个都很大。粘了，嗯，打不过吗？只能回去了。嗯，现在就白棋，这是哪个大？粘这个大可能是。
沾这大吗？沾还有这个是吧？嗯，那管这个大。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这得至少九目。这个啊，铺呢？主要算算劫财。铺可能黑的劫财的话，一个两个，有些损劫不好找是吧？尖顶找劫，尖顶也是劫。这个一个两个，这个是吧？尖顶，尖的话它就虎一个。对，尖顶也是劫嘛，尖顶你虎又团，因为这两枚劫嘛。这沾有三枚四枚。那边另一个五枚。六枚。损了。损一点。不太肯。不太肯哈，六枚。损两目呢。那么白棋呢？黑棋几枚？这个五枚，这个这冲一个，这十劫吧，六枚七枚十劫吧。这么多劫财啊！你这一枚就一个，两个，两个断，三个，其他的不知道。本身劫有几个？四个，五个。哎，我这要提过来是劫财吗？可能不见得敢铺是吧？白棋走哪？白棋还选择粘。白棋选择粘上，粘上的时候黑棋吃这个，那吃这个的话，应该就不敢扑了。啊、哦，吃这个不敢扑了，这个是间接还是补了这个断？补了，间接这个吃这个是补了。那这白棋应该是走上面的。那这个逃大？不，这个是黑棋这个损了，黑棋这个交换没少亏啊。黑棋这个交换现在被白棋走没少亏。现在黑棋把白棋把这个收掉。这个黑的先翻这样打吃，提不提？这棋是不是感觉变细了？我这大杀小输赢，中间还有个劫啊，这目也不是很好点。但我感觉这中间这串黑的肯定是亏了，还是跟劫财有关系？最后。非常细啊，现在可能胜负和这个中央这个劫啊有一定关系。但白棋拐还没走这个，啊，丁磊老师在给我们点目。就不知道中间劫怎么，主要是可能胜负还是跟劫有关系，是不是？我怎么感觉白的要赢了？白棋要赢了，这么戏剧性吗？感觉啊，确实啊，现在这个从胜率上来看，好像是越来越接近了。他拐了之后应该会搬吧？搬完打嘛。这还有个断这个，是白的走去，拐完之后起了，对，白棋也下得很紧凑，这好像黑的没办法呀，黑的只能粘啊，黑的应该只能粘吧，这个劫拼不了是不是？打不过吗？劫不够，劫财的问题，劫不够，如果这个。被粘回去怎么样？形势如何？我觉得白棋赢了。长，白棋先长。长是不是算了？压住算了。这算了吧。就说你现在如果扑的话，他这边可能会有多了几枚劫财，是吗？你不是要先扑一下再压？啊，对，扑一下不亏。但问题是啊，现在黑棋也要算清楚，如果他这么粘回去，如果是最后差一点的话，那他也至少也要拼撑一下。黑的撑不住啊，这怎么撑啊？
直接打不过怎么成呢？白的压住嘛，啊，白的先扑啊，先扑，扑完压住嘛，扑完压住，主要这个棋，啊，那这个交换就不便宜了，亏了。这样，扑完压住，现在这三个子本身就是死。其实我们可以看成这样，大概是黑的这有一个子，白的是把黑棋这吃了。嗯。这还是跟劫，这个劫还有这个劫，很乱。啊，这盘棋也是。我觉得白棋要赢了。下的时间比较长了。没想到。没想到。没想到，因为当时黑棋很顺，当时黑棋优势说实话挺大的。这盘棋说实话以为可能会结束的比较快，对，是曹勋轩老师的好局，对，但是没想到这个长号九段真的很非常有韧性，顽强顽强，哎，现在这个局势追赶到现在这个阶段啊，已经是我是很难说了，白的胜负很难讲，白的可能要赢了，推的提了一个，提一个无所谓啊，战胜了。提的话就是要粘了是吧，要不然你这个就损了个劫财。没有没有，本来也不是劫。本来我扑进来你提也不是劫，你提我粘就可以粘回去了。你杀不过我。就是打僵嘛，也没啥关系。应该还得补回去。我这串肯定黑的收的不对啊。黑的收了半天，这个被携手吃了，黑的还落一后手。白的把这粘了，把这白的全走到了。白的本来因为这断点这些粘不到。实际上白棋把这个粘到了，把这个粘到了，把这个吃了，黑的就中间多了个打劫，但这个劫你打不过，相当于没有。对，而且黑棋自身还多了个劫，还被白棋给搓了两下，这中间练形没少亏，中间练形真没少亏。粘上，没有想到啊，这个这么有戏剧性的局面啊。现在我是觉得白棋看起来还是应该会收完的，收完官子，那肯定得收完，是不是要收完了？那应该还会有一段时间，拼了拼了，这个肯定是拼，那觉得不够，觉得补一个不够，拼了，那这个不扑，打劫吧，打劫啊，打劫，眼见的劫财的话，这个是劫吗？主要是粘上吃这个，他吃这个，这多少目？10、12、13、14、15、24目。中间10、14，我不知道这是不是劫，算不清。这样吃这个，差不多大好像。是和这个两枚劫才有关是吗？那其他的断了利，这个不算断了利。一个两个。拐打三个。这个扑是不是劫财？扑好像是，四个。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六个，说这个你还可以先铺一下哦，七个离那个八个还是不够是吧，八个劫肯定白打赢了呀，这就黑棋只有一个呀，两个三个没了这里有两个，一个两个四个五个冲这个时间，冲可以，冲挺大的。五个冲我得办，对，六个扑我一下，那损了。我觉得白棋可以打劫，白棋可以打劫，实战白棋扑进去了，扑了是吧？可以打劫，可以打劫，扑这个，你觉得黑的打不赢？
那最后还是要以劫财来定胜负了。白的劫多，感觉白的劫太多。扑。铺这个好劫财，确实。铺这个也不损是吧？先铺一个这个。不损，不过现在白棋劫财比较好找。白的劫好找。这个劫如果黑棋打输了，白棋这是涨了十、十二、三、十四、十五、十五目。黑的外边，黑的如果吃这个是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目，那白棋便宜一点。今天其实可以堪称连环劫嘛，黑的好像打会儿劫打不赢，可能只能吃这个。就白吃这个，黑的吃这个。那他当时收这个也对，是不是？那个也大，因为你这个相当于一个一二三四五你收六七八，对，这你手倒谈不上，但是如果算成后手官子的话，大概十目朝上了。看看这个劫财，看起来是打不过的啊。我觉得就是最后是白吃这个，黑的吃这个。是这个，应该是。但是这两个劫交换是白棋要便宜一点。对，白棋便宜一点。那毕竟这个劫本来虽说白棋劫多，但你欠着嘛，你总是要还的。转换感觉白棋还是便宜。现在黑的提该白的找劫，白的粘。这盘棋也是。没想到最后是以这样的方式哈。曹新真九段也觉得很不可思议。输了的话有点可惜。很可惜，对。曹轩九段，我记得他那个时候，就是快五十岁的时候，还拿了，还在拿世界冠军，拿世界冠军，对，两千年吧，两千年、两千零一年的时候还在拿世界冠军，二十年前。非常还是非常有实力的啊，那围棋皇帝。就长浩九段他的这个职业生涯真的有很大很大一个部分是跟曹李师徒在进行这个缠斗是吗？不断的和师徒了两人交手。曹李师徒，对，李师实好像后来就主要交给古力了。对啊，因为这个年龄差跨度就会相对大一点，但是也下了一些。年龄跨度是没有曹老师跟长浩跨度大呀。那肯定没有啊，那肯定没有。对啊，那但是后来我们就是鼓励他们就起来了嘛，哈。对。这个棋现在还在进行，还在打劫啊。看看。打劫基本上没什么太大。劫财，刚才经过计算，应该是白棋劫财多还不止多一点儿，是不是？多不少。你不找损劫的情况下，就是这地方黑的拱是可以找一个，拱完的话，下一招就是都是损劫了。立完提过来，现在是该黑的找劫。棋找点有没有不损的这种冲是吧？一个、两个、三个、四个，黑的还有四个劫嘛。白的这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五个劫，
快两枚吧，应该是。就这个没算他师姐，多少一根好像是。是不是师姐？不见得师姐。断一个好像不是姐。嗯。可以冲着找。嗯。提回来。啊，我们现在看到长浩九段的表情好像比刚才缓和了很多。刚才太难了，现在很有机会。那这项比赛呢，也是因为三对三嘛，一共要下九盘棋，最后是根据这个总胜局，总胜局多的一方呢获胜。嗯，九盘也总能分出个胜负。那一定能分出胜负啊！我刚才看到另外两盘棋都是女棋手获胜了，于之莹战胜了李昌浩九段，崔晶战胜刘晓光九段。他们也都是第一次交手。对，感觉上这个年代差应该第一次。那现在等于另外两盘一比一是吧？我们中韩是一比一战平了。一比一。那这个是以总成绩啊总局数来最后定胜负的，最后我看冠军奖金好像是6000万韩币，亚军是3000万。啊，他铺了这个找棋，铺这个，嗯，电脑说铺这个是个瞎解。嗯，是吗？不知道，我这声音一直在跳来跳去。刚才是说就是找解铺这个的时候。哦，不对吧？这怎么会是瞎解呢？白棋应该消解啊，黑棋应该消解啊。我感觉不对，这个黑的能行吗？黑棋消解的变化图，就如果提的话，黑棋吃这个，白棋亏了。吃了1、2、3、4、5、6、7、8、16、17、18、19。亏了吗？我不觉得黑棋亏啊。这个太难计算了。反正是硬。对，这还是硬。可能这人类棋手都觉得这是劫财。我不觉得这棋黑的消解黑的会便宜啊。断。那这个也是解，这个解，铺着找解，断着找解不好吗？也一样，现在断完拐打一样，或者直接拐完断啊，也一样。一样。嗯，这个好。白棋提黑棋，黑的就最后一个了吧？还有那个挡，这个劫，和这个挡，挡了一个，冲，小尖冲啊！这脚里边。脚里边没啥，脚里边还不如吃这三个子呢。这找怎么找劫呢？拐啊，就拐着找。拐完断一下，就两枚吧。再长一个就有点亏了。冲的时候白棋还没有硬，硬了，现在硬了，提。
这是一枚两枚、嗯、这个够了，这很简单，三枚黑棋有一枚，除非找损杰了，这损杰他是有点不太好找，这种尝试劫财吗？长长有可能，或者是我挖挖一个哦哎，挖一个，真的挖一个还可以，是是是是吧，是挖一个你只能提了，你只能提，是是是不亏，对，那你也还有三枚，嗯，哎，两枚，第三枚是损劫，嗯，不，你找损劫，我也找损劫吧。对，你就我要找，我要找损劫，这里边劫财就很多了，不止两枚了。嗯，果然是挖了。嗯。嗯，挖了，提了，提，哇，是好劫财、嗯，简单点收拐就行，点这个，点有点损吧，对，稍微损一点，点完小尖。损，啊，也不见得，就是三目，这小尖也有价值，点一个也不亏，好像点完小尖着找，那不怎么亏，解多一点，嗯，小尖，你直接小尖呢？直接小尖也一样嘛。就等于这三个子现在没吃着嘛、嗯、他就小尖的，对，小尖走完之后就相当于黑的打不过了，黑的提这个，白的粘这个，黑的粘这个，白的再把这三个子吃了，最后的关子应该是这样吧，现在黑的只有提这个了，没有劫财了，嗯，然后白的粘上，黑的粘上，白的走一走、嗯、再把这三个子吃了，基本上就差不多了，那这转换黑的应该亏了，对，这吃了十五目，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目，这地方六七八九十十一目，十一目十二目吧，十二目十三目，黑的肯定是亏一点吧，亏一些。亏好几目，那肯定不够。嗯，最后应该是黑棋把这个提吧，啊，把这个劫给粘掉。挤这个，嗯，挤这个还不如吃那个大呢吧？挤这个吃这个，嗯。一二三四五六七，起这个不能行吧？我觉得这样摆的总够了。嗯，白棋应该会消劫。嗯，消劫了，肯定消劫了。嗯，吃这个，白的就把这个粘回来就行。对，现在黑棋吃这个好像。那这个转换相当于就这个跟这个转换。嗯。这黑棋爬了一个嘛，然后白就把这吃了。对。这个剑有点一二三四五六七。嗯。七目是吧，对，七八目吧、嗯、这反正这中间吃了十五目。嗯。十六目，中间白棋扑进来，开始吃了十六目。嗯，这盘棋还是非常有精彩的啊、嗯，也非常有意思。这盘棋逆转了，逆转了。嗯，逆转，白的应该是逆转胜。对，虽然还没有最后结束，没有最后结束，但是正常进行的话，应该是白棋，
逆转了。不过不管最后结果怎么样啊，这盘棋我们可以看到曹勋权九段啊、非常的有具有实力的啊、很厉害。老当益壮，这已经下了三个半小时了。现在看起来这个应该双方已经对胜负是比较清楚了，是吧？然后黑的吃白就把劫粘，黑的粘一个，把三个子救回来。黑的应该不够，这样子已经没有什么变数了。这样黑的应该不够、这个现在就只剩下一些一两目的关子。对，怎么样？再帮我们点点目。黑的七十，最后判断一下形势。黑的七十目，白的七十七十一吧。所以很多时候这个劫财有利啊，劫财夺真的是一种非常重要的资源。白的六十四。白的六十四。这应该是贴六目半的。那还挺，你刚才点是多少？七十对六十四是吗？最后还是半目胜负吗？黑的顶这个是什么？哦，不顶这还有个小尖是吗？对啊。黑的顶这个，白棋把这个粘住三个子给吃了，劫黑的又打不过，那黑的不够。我刚才是算黑的把三个子救回来的嘛？结果黑的顶了一个，这是个后手啊。这个劫又没法打呀，因为这个劫的时候，这的劫才又本来不是劫的，又变成是劫了啊、那没法打了。我刚才点的可能给黑棋点稍微有点撑，因为这地方有一个八的托。你是给他点几目？我给他点三目嘛。点三目肯定点太多了，这八的有一托。对，本来可能确实也是白棋要赢。黑棋现在看这个，现在是有四目是吧？但这个没有关系啊。白棋就输，那白棋把这三个子吃了，总赢了。等于黑棋这个不对啊，这个是走了一个后手三目，白棋走了个后手六目，就是如果黑棋这个劫不敢扑的话，顶一个只有后手三目的价值。这样白的赢，现在应该白棋赢，大局已定是吧？那个劫始终也不敢扑进去了。以劫财取胜的，是不是？对，就是还是白棋劫多，还是白棋劫的太多。白棋就这个劫，黑棋不敢扑进去。白的说单关的时候都不用怕。黑棋还是关子，控两个劫，对，这还有呢，这还有一个劫，不够，黑的是一就冲一下，如果收官收掉，那你说当初黑棋不走这个，如果粘过来的话，不走这个吃这个吗？吃这个怎么样呢？有点细是不是？挺细的，那可能还是要白棋要赢吧。现在已经这样黑的肯定输，这样子已经没有什么变化了，拱住。这个是一目棋，不止，你说一目多，你说一目多。这样白棋应该是赢了。
你看黑棋，白棋就是不补这个。不用补，完全打不过，没有什么好担心的。这个踢掉。嗯。还是很精彩的这盘棋。嗯。好、哦，现在已经是看看，已经没有，是不是都没有有目的了？基本上已经结束了哈。嗯。就看看最后是几目哈。嗯。最后看看是赢了几目。肯定是黑的切不出目。盘面肯定黑的好，肯定是黑的好。黑的贴不出，这顶一个至少亏了三目啊。顶一个亏了三目棋。不敢不结就亏了三目。哦，他这还有个问题，本来白棋尖完走的时候我打完一挤，这还是个双火。所以这顶一个是逆收三目。还是很大、啊、是吧，对对。那本来这也是。那时候他收官的时候，当时找这个劫，他撞气都是损劫，撞气都是损劫。对，他撞完这有个双活，这很难受。嗯，他有双活，啊，那确实总不够。嗯，重。嗯，这应该没什么变数。对，这个胜负基本上是确定了，我们就看看最后是。嗯，结果是赢几目棋是吧？嗯。转上。韩国规则是不用收当官的。这有一目，这有一目棋。嗯，这俩剑合吗？嗯。那就把那补掉呗。白棋是吧？嗯，就收当官就行。没必要了，粘回来算了。嗯，哎，曹老师这个露出了神秘的微笑。好的。因为我们这个直播时间早都已经是给大家延长了半个小时了。嗯。那么现在请丁磊老师给我们确认一下形势。啊，棋肯定是白棋赢了。嗯嗯，现在胜负应该是长号九段、获胜。对，嗯，这个因为下到这个阶段就剩下一些，单关了是吧？一两目的，嗯，一目棋的。我觉得大概盘面四五目吧，可能。嗯，那四目，那基本上是不可动摇的一个优势了。嗯嗯，啊。对。那好，我们这盘棋呢，也就给大家。今天就介绍到这里了，嗯，是吧？虽然没有最后他这个数棋，最后，嗯，确定一个结果，但是胜负一分。嗯嗯，对对对，已经明确了。嗯，对，所以这盘棋真的是从第一步开始到最后还是非常精彩的。嗯，是吧？对，这个激烈程度是远超我们的想象。对，曹老师现在非常凶。 嗯， 嗯，本来是一盘好局，是也很遗憾。对，官子阶段还是犯了些错误。对，但是我们这样的比赛呢，其实更多的是一种这个友谊哈。嗯，让大家有进观赏性。嗯，这盘其实完全是有这样的效果。嗯，哎，嗯，对。好的，那我们今天的直播呢也就到这里，接下来明天后天还会有本项比赛的第二轮第三轮，欢迎届时收看。那么今天感谢丁磊老师，感谢各位观众的收看，我们下回再见。再见。